Ping pong. Subscribe. Huh? Wow. What? Mom! Scrooge的圣诞夜。 圣诞节快到了，大家都很兴奋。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祝你新年快乐。哎，安静点儿！只有吝啬的斯克鲁奇不开心。哼，圣诞节到底有什么意义？ 哦，我的赚钱之夜！哦，我的数钱之夜！<笑>那天是平安夜。是谁？谁在那儿？你好，我是圣诞过去精灵，我有东西要给你看，斯克鲁奇。精灵挥挥魔法棒。 出现了正在独自看书的小斯克鲁奇。什么？等等，那是我。妈妈、爸爸，求你们不要走。斯克鲁奇，斯克鲁奇，哦，总是孤独。就算在快乐圣诞节。 大家都聚在一起，唱着圣诞赞歌。斯克鲁奇，我总是孤独。每次圣诞，我总是一个人，我受不了这个，快停下！就在斯克鲁奇大喊的时候，一切都消失了。 哦，不，我怎么卡住了？哦哦哦！哎，你是谁？我是圣诞现在精灵，我要带你去看看圣诞节的快乐。快走吧，抓紧啦！啊，不！斯克鲁奇和精灵来到一户贫穷家庭的窗前。 他们的桌子上没有特别的食物，但每个人看上去都很开心。叮叮当，铃儿响叮当，哦耶！清脆钟声响起来，在空中飘荡。嘿，叮叮当，铃儿响叮当，开开心心的圣诞节，大家一起唱。<笑><笑> 他们看起来怎么那么开心？明明那么穷。那是因为今天是圣诞节。<笑>你又是谁？我是圣诞未来精灵。快跟我来！不，不要再来了。斯克鲁奇和精灵来到了一场葬礼上。 我就知道会是这样。就算有那么多钱，又有什么用呢？根本就没人来送吝啬的斯克鲁奇最后一程。为什么没人来参加我的葬礼，为我哭泣？你知道为什么吗？除了你自己，你谁都不关心。不，这不可能。 请你给我个机会去改变我的未来。圣诞节的早晨终于到来了。哦，我还活着，我还活着。从现在开始，我要去帮助别人，还要关心他们。圣诞节快乐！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祝你新年快乐。大家好啊！ 今晚我要在家举办盛大的圣诞宴会，为每个人准备了礼物。哈哈哈哈！哇！
圣诞派对，太棒了，我好激动，大家都要来哦。那天晚上大家都去参加了盛大的圣诞派对，从此以后斯克鲁奇成为了小镇上最受欢迎的鲨鱼。我们祝你圣诞快乐，祝你新年快乐，大家节日快乐。大家喜欢碰碰狐视频吗？最新儿歌都在这里哟，去订阅碰碰狐。